它那个油水比例重，它八味儿。你们一般看到去上三鲜肉的时候哈，就晓得香味儿全部都出来了。里面是标准的居民楼火锅哈，今儿那个绝对是标准的居民楼火锅哈，我看标准的居民楼火锅走。哎呀，有点微辣哟。哎，我要特辣，特辣，再特辣的。特辣必须得安排上。哎，资格的居民楼老火锅哈，真的是在居民楼的房子头哈。三鲜肉煮下去，那个越煮的就越香，煮到一个里头去，泡烧的很噻。哇，新甜有点，低温压榨更香醇。黄牛毛肚哈，看没得？黄牛毛肚。这一口入口啊，那个毛肚是脆嫩滑滑哈，再加上我那个新甜油的那个芝麻油的香味儿哈，舒服。用黑龙江的话来说，那个火锅呢有点混汤，那可能都是它的风格哈，它那个油水比例重，它把握知道吧？泡椒牛肉，哇，鸭肠面，继续鸭肠面哈，鸭肠啊，它都是要比鹅肠它要脆一些哈，妙了妙了，好脆哦！你们到重庆来吃正宗重庆火锅，请选择新田火锅油碟哈。哦，泡椒牛肉，哇！哇，刚才我吃了之后啊，它那个泡椒真的是酸辣回甜，你吃都吃是个人泡的。哇，那个泡椒肉真的觉得好特色。哇，那个酥肉炸得有嚼，但是它那个是现炸的哈，炸好了过后撒了很多花椒面，看到没得？我简直可以说它不叫酥肉了，感觉它的做法是用的椒盐里脊的做法。酥脆，哇，香，哇，快！你们一般看到去上三鲜肉的时候哈，就晓得要达到今晚晚会的高潮哈，必须来了。哇，一直整下去，哇，全花上去，哇，马上就是火锅的拌饭，必须搞上去，火锅鳝鱼饭，哇，哎，它的鳝鱼比较那个真实的，老板说那个泡菜特别棒了，辣味儿，辣味儿，香味儿全部都出来了，辣而不燥，麻而不苦，哇，舒服，真的，唯一遗憾，它就是有点混汤，啊。你在那儿来吃火锅呢，你才晓得啥子是中国的心，川渝的味儿，地道，居民楼的味儿。嘿嘿，今日消费470元。